然后我们今天要唱的歌是周星驰的《以后别说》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习惯听你分享生活细节，害怕破坏完美的平衡点，保持着距离，一颗心的遥远，我的寂寞你就听不见。我走回从前，你问为何飞，遇见对的人，错过就差点，明明你就已经站在我面前，我却不断挥手说再见。以后别做朋友，朋友不能牵手，想爱你的冲动我只能笑着带过，最好的朋友有什么不能说出口，就不用承担会失去你的心痛。谢谢。